好了啊，这个下边请大家把教材翻开到60页啊，60页，我们就开始了这个另外一个阶段啊，也就是中国历史的最强盛的时期了，就是这个隋唐啊，隋唐是吧？你看这个，我们把今天就是中华民族的主体民族56个民族最大的民族，我们把它称为汉族，对吧？然后海外华人就是 Chinatown 叫唐人街，是吧？唐人街就是说汉唐这两个民族，这两个朝代是中国历史上最强大的啊，雄汉盛唐啊，这两个朝代最强大。那么唐的繁荣是谁给他奠定了基础呢？隋啊，隋给他奠定了基础。所以看第一节啊，第一节短暂的隋朝是吧？第一，隋的建立和统一，581年时间，北周外戚杨坚改国号隋，年号开皇，都长安。杨坚即隋文帝，啊，隋文帝是北周的外戚。什么叫外戚啊？啊，远房亲戚，远到什么程度啊？皇帝的母族和妻族称为外戚，明白这意思吗？哎，母族和妻族，太后他们家的和皇后他们家的，这叫外戚啊。他三姨姥姥那不行，那玩意儿是吧？哎，他就外戚。外戚什么叫外戚是吧？就是说哎，外边的，就是母族和妻族。杨坚是北周静帝的老爷啊，他废掉自己的外孙子自立做皇帝，这个就是代周自立是吧？我估计这个北周静帝的爹，我忘了是北周什么帝了，娶这个杨坚的闺女，可能也是被迫的，是吧？可能也是被迫的。你这个外戚篡权都是这样，是吧？王莽也是皇帝的老爷，是吧？曹操也是，曹操是皇帝的老丈人，但是曹操没篡权，是这个曹丕篡权了，把自个儿舅子给废了，然后他当皇帝。当然汉献帝娶曹操的闺女也是被迫的嘛，那也是被迫的，因为原来那皇后被干掉了。是吧？被曹操给干掉了，是吧？所以他是这个意思嘛，是吧？所以这个外戚篡权啊，他是因为他这个在隋朝封隋国公，是吧？这个，所以他定国号叫隋，年号开皇，都长安啊。这个进行了一系列的改革啊，这个不用记了啊。然后第二点，589年灭陈。统一了南北啊，派他的儿子啊，这个次子晋王杨广啊，统一了南北啊，灭掉陈，宋齐梁陈嘛。南朝这个最后一个朝代是陈啊，南朝天子爱风流，谨守江山不到头啊，所以南朝非常的更迭很快，是吧？南朝天子爱风流，比较文弱，偏安江左，比较文弱，所以隋派军队灭陈，统一南北。原因看底下啊，原因第一，各族的融合啊，各族的融合，找着了吗？哎，这个历史上北方想统一南方啊，曾经是有过好几次啊，就是说这个。在三国两晋南北朝时期，最大的一次就是公元383年的淝水之战，是吧？16国当中的前秦，啊，前秦的皇帝苻坚率90万大军南下，准备灭掉东晋，完成国家的统一，结果失败了。为什么呢？就是那会儿民族矛盾非常尖锐，是吧？这个南方老百姓不愿意被胡人统治，因为前秦是氐族建立的国家嘛。啊，而他这90多万大军里边，主要也是汉族士兵，氐族人口一共才几十万嘛，是吧？所以这汉族士兵把东晋看作是自己的祖国，是吧？我才不做伪军打我的祖国呢，因此他们就不肯抵抗嘛，然后不肯出工不出力嘛，那这个战争就失败了。那到隋统一的时候，隋和唐这两个朝代都有鲜卑人的血统，啊，都有鲜卑人的血统，但是南方人还把他们看作是异族吗？无所谓了，民族融合了嘛，是吧？民族融合了，北方也是这个完全汉化了，跟那个中原王朝完全一样啊，所以他就没有人再把它看作是这个异族啊，没有把它看成异族，所以这第一个啊。第二一个，北方农业的恢复与发展，
奠定了经济基础。北方原来生产力水平就比南方要高，那这是经过战乱的破坏，他老这个经过破坏，但是这个时候他在恢复与发展，所以他总体来说就是他要跟南方打仗，他有一定的实力啊。这打仗说实在的，兵马未动，粮草先行，打仗就打钱，你没钱你怎么打，对吧？你怎么打？所以他这个北方的这个战争的这个，就是说他有这个经济基础。而且你发现没有，以后我们讲这个你就明白，中国古代所有的统一战争都是北方统一南方，唯一的例外是明太祖北伐，所以半途而废，所以有明一代他都受蒙古的骚扰，他就没能彻底把这个北蒙残垣势力给消灭。成吉思汗的子孙一直在做蒙古大汗，直到被皇太极打败，对吧？末代蒙古大汗是林丹汗嘛，他等于从成吉思汗到林丹汗482年，传了35代，整个这个北元政权是跟明朝相始终的，最后灭掉北元的是后金，对吧？是清朝灭掉了北元，不是明朝，对吧？所以这个明朝他等于就一直是这个没能够这个就是这个就是彻底消灭蒙古势力，整个有明一代嘛，是吧？他都受这个蒙古的威胁，是吧？这个南方的地形也是这个就是哎，多丘陵啊，支离破碎了，便于割据，不像北方大平原很容易就统一，然后向心力就往外冲，是吧？哎，就往外冲，是吧？所以这是这个其次。第三就是隋文帝的，可以讲他的雄才大略吧，啊，文皇帝。中国历史上啊，有两个皇帝没有嫔妃，是吧？嫔妃最多的可能是伪天王胡秀全，是吧？100多个编人号啊，那是他啊。有两个皇帝没有嫔妃，隋文帝和明孝宗，是吧？明孝宗没有嫔妃的是因为他做皇子的时候就跟原配张皇后啊感情非常好，所以他做了皇帝之后他就不愿意娶了。隋文帝没有嫔妃是因为太忙顾不上啊，顾不上啊，这皇上忙什么呀，顾不上。你看勤劳思政，每一座朝获至日字啊，勤劳思政。这个皇帝啊不是每天都上朝的，那累死了，是吧？人电视剧里一演皇上天天上朝啊，上朝皇上天天上朝，累死了，是吧？清朝的是10天一上朝，是吧？10天一上朝。但是清朝皇帝每天要处理朝政，那是接见军机大臣，天天接见，是吧？军机大臣就相当于班干部，是吧？哎，老师不能天天开班会，那你也烦啊，天天开班会，是吧？一礼拜开一回就完了，但是老师可能天天要找班干部，或者找个别同学谈谈心什么的，他是这个意思。所以清朝皇帝应该是10日一朝，是吧？10日、15日一朝。而且这个，你像在清朝的时候上朝是在哪儿啊？不是在宫殿里边，哪屋搁下这么多人啊？哎，乾清门，是吧？哎，这御门听政，皇上在乾清门那洞里坐着，大臣是在广场上待着，是吧？那你想，好，-30度，您就跟这儿待着吧，是吧？-30度，皇上抱一手炉什么的，穿的貂裘，穿的跟熊猫的，抱一手炉，是吧？抱一手炉，他是那样，御门听政，不是说你看电视一眼都在殿里边，是吧？而且因为一个明清两朝皇帝，清朝皇帝处理朝政是在养心殿嘛，你看那小屋能搁下几个人啊？是吧？他见军机行，军机没几个人嘛，啊，军机没几个人，是吧？所以这个，你像这个乾隆啊，什么这个雍正啊，什么这个就是康熙啊，这几代英主，他天天坐朝，是吧？天天坐朝，整宿不睡觉，处理朝政，什么官书代，那看书看一晚上，第二天上朝，那真来劲，是吧？哎，真来劲。皇上上朝应该是什么时候上朝啊？早上起来早到什么程度啊？哎，4点多钟，哎，皇上一般是4点钟起床。是吧？晚上8点半9点睡觉，是吧？因为那会儿没有电视嘛，没有娱乐，是吧？哎，天黑了就睡吧，是吧？日出而作，日落而息嘛，是吧？就该睡，哎，4、5点钟就起来上朝，天儿亮擦黑起来上朝。那这一天干事儿干到什么时候啊？哎，日到日偏西嘛，这一天干这事儿，5品以上引之论事，5品以上的官儿，哎，皇上就叫你。来就论事儿，是吧？咱们说这个清朝吧，能见君的官是4品，是吧？4品以上的这个官才能见君啊，京官
这是这个四品，地方官三品才能建军，是吧？三品知府都不行，知府五品不行，是吧？三品布政司、按察司这才行。他这五品以上，引之论事，因为可能那会儿官也少，不像清朝那么多，是吧？官也少，素位之人传餐而食，怎么吃饭啊？在哪儿吃啊？就在那儿吃工作餐，是吧？皇上跟大家一样吃盒饭，是吧？吃盒饭是吧？工作餐是吧？你看那个明清两朝啊，就是说尤其是清朝，明朝咱们不太了解。清朝皇帝吃饭永远是吃独食儿，啊，一人吃，他不跟任何人一起进餐，避免下毒，对吧？他不跟一人。你说比如今天皇上邀请皇后共进晚餐，是吧？那俩人不在一屋共进晚餐，是吧？比如皇上在乾清宫西暖阁，皇后在东暖阁，是吧？然后比如说皇上吃这个菜。哎，这酱肘子不错，去给皇后送一碗去。皇后一看这玩意儿就吐，还得谢皇上隆恩，是吧？然后你根本不吃肉，给你送来酱肘子，你也得谢皇上隆恩，是吧？那皇上他自己是吃独食的，结果你这可倒好，素位之人传餐而食，是吧？跟大哥跟这儿蹲一块蹲地上就吃吧，他就是吧？所以你想这皇上多勤政啊！啊，皇上非常勤政，而且他的这个皇后独孤氏也是一代贤后嘛，是吧？独孤皇后是一代贤后，是吧？所以她十大贤后里边的，因此她整天就忙于朝政，那忙于朝政，是吧？所以她励精图治。你再看这个陈朝呢，腐败啊，腐败啊，陈后主陈叔宝，这中国历史上有名的这个亡国之君，是吧？烟笼寒水月笼沙啊，夜泊秦淮近酒家，商女不知隔江犹唱后庭花。这后庭花是谁唱的？陈叔宝吗？是吧？玉树后庭花是他唱的吗？是吧？他唱的东西，是吧？所以这个亡国之音嘛，是吧？隔江犹唱后庭花，亡国之音，是吧？所以这个当这个当这个隋军打进陈的皇宫的时候，陈叔宝投井，是吧？投井，然后找不着，来看井里有声，所以这隋朝将士过来，暂说扔石头吧，里边喊说别扔别扔，然后把我们拽上来，是吧？一拽怎么这么沉啊？拽上一看，仨人，除了陈叔宝，还有皇后和贵妃，是吧？还抱着一块儿进去了，是吧？皇后贵妃，是吧？皇后贵妃。然后那个杨广看着那个贵妃了，是吧？想给这个收为己有，结果这个隋军的主帅韩擒虎说：“这陈朝灭亡不就因为这玩意儿灭亡？你还想要？”咔一刀给劈了，是吧？给劈了。然后这个隋朝才算是灭了陈，是吧？很容易灭了陈了。灭了陈之后，开始进行这个建设，是吧？隋朝的建设是很牛的哈，很牛的，是吧？主要有第一，兴建两都，啊，文帝，营建大兴城，就是长安，不是今天北京南边那大兴，是吧？文帝营建大兴城，啊，一说我是北大的，你哪儿的？北京大兴的，是吧？北大的，是吧？文帝营建大兴城，炀帝。61，眼睛不会往边上拐一下，是吧？文帝营建大兴城，是吧？炀帝营建东京洛阳，东都洛阳，找着吗？啊，隋唐都是两京，西京长安，东都洛阳，是吧？东都洛阳啊。这是第一啊，兴建两都。第二，广设仓库。广设仓库，这仓库多到什么程度啊？有一个隋朝的粮仓叫韩家仓，考古学家在这个韩家仓进行了挖掘，不完全的统计，韩家仓有259个粮窖啊，挖出了259个粮窖。一个粮窖里边就发现了碳化的谷子50万斤，是吧？那259个呢？259还不全啊，这还只是一个韩家仓，还有洛口仓、京洛仓等等等等。他修了这么多这个粮仓，所以说这个当时这个隋朝啊，他的这个粮仓储备，这个粮食储备丰富到什么程度呢？得共天下50-60年，隋朝38年就灭亡了。所以到唐朝建国20年，吃的粮食都是隋朝攒下来的，对吧？隋朝攒的。所以这个文献通考上说，古今称
国际之富者啊，莫如隋。啊，古今称国际之富者啊，莫如隋。从古至今，要说哪个朝代官府最有钱，谁也比不上隋朝啊，谁也比不上隋朝。就是隋朝是典型的藏富于国，是吧？藏富于国，是吧？第三啊，开通运河，隋炀帝开凿的。啊，永济渠、通济渠、邗沟、江南河分成这么四段。哎，以洛阳为中心，北通涿郡，南达余杭，世界上最早最长的大运河。不知道这最早从何谈起，最长确实是这么回事啊。巴拿马运河的38倍，苏伊士运河的20倍，时间还比他们早1300年，是吧？好，翻过来，第四，修筑驰道。这很像哪个朝代啊？隋朝。所以他灭亡跟那也一样啊，隋炀帝的暴政和隋的灭亡。隋炀帝啊是个暴君，他不是昏君，他干的这些事儿啊不是说都没有好处。你像长城和运河，这看作中华民族的象征嘛，是吧？你像那运河在20世纪初津浦铁路通车以前，就是南北交通大动脉嘛。因为中国的河都是从哪往哪流啊？从西向东啊，是吧？流往海里流啊。南北地形、南北交通不便，它一条大运河沟通南北，是吧？天堑变通途，这不是挺好的事吗？是吧？挺好事吗？但是问题是，你这些好事您不能攒一块干。你攒一块干的话，这老百姓他受不了啊，那他受不了啊。你就说秦始皇那个，而且我尤其是这个运河。运河怎么着也比长城的作用怎么样？我觉得好得多，是吧？好得多，是吧？那好东西，长城你挡不住少数民族，是吧？你花那么多钱干嘛使啊？是吧？你挡不住少数民族，是吧？所以他这个运河其实作用比那好得多呀，是吧？但是你不能这事儿，你全一块干。所以隋炀帝在位时，三征高丽，营建东都，严刑酷法。三征高丽。营建东都，严刑酷法。这个高丽就是高句丽啊，是这个中国东北的一个地方政权，也是在今天朝鲜北部，是吧？桀骜不驯700多年，那头400年都城在吉林，啊，这个后这个300年在平壤。啊，在平壤啊，这个，所以我们说高丽是中国的政权。他这个打高丽，三次打高丽，100多万大军生还的2700人，是吧？因为那个高丽对付中国，对付隋军，就跟那个俄罗斯对付拿破仑和那个希特勒似的。我不跟你打，我就怎么样，撤，一到冬天我反攻，是吧？你自个儿冻死多少人啊？后来这个为了打高丽，光从路上兴兵不行，还得走水路嘛。啊，走水路就造战船，就工匠整天泡在水里造战船，下半身腰部以下腐烂生蛆啊，是吧？就造着战船，整天在海里泡着造战船，是吧？你不去的话，那就斩首啊，斩首。所以这老百姓忍不了了，隋炀帝的暴政啊，就是生产遭到破坏啊。生产被破坏了，那因此呢，这个农民起义啊，农民起义，618年，隋朝灭亡。啊，618年，隋朝灭亡啊，找着了吗？一个叫王勃的农民做了一首《吴相辽东浪死歌》，翻译成白话文就是“别去辽东，白白送死歌”。是吧？哎，发表啊，这住，把农民就煽乎起来，农民起义。那这那个，你听评书什么瓦岗寨啊，18路反王，64路狼烟，是吧？就起来了。最后在辽，在江都，就是今天的扬州嘛，隋炀帝被这个部将给杀死啊。你隋炀帝在位18年，13年待在扬州，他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在南方待的时间很长的皇帝。
是吧？他老在这个扬州待着，所以这个有人说他修运河一个重要原因就想上那儿玩去，是吧？上那儿玩去，那也不是，还是沟通南北，所以这一下隋朝灭亡，那隋朝灭亡，其实这个炀帝他就农民起义以后吧，就是这个隋朝后来就他被部将杀死嘛，隋朝灭亡。那么隋朝灭亡之后就是哪朝啊？唐朝。那唐朝，所以唐朝的开国，李渊晋阳起兵，618年称帝，即唐高祖，国号唐，都长安。李渊是隋炀帝的表弟，他们俩这个的母亲是亲姐俩，独孤氏嘛，啊，亲姐俩，所以他们俩等于是这个姨表亲。李渊当时是唐国公晋阳留守，起兵啊，起兵攻进这个关中，攻进长安，立隋炀帝的孙子为皇帝，这就是隋恭帝，是吧？然后他自称这个就是遥尊隋炀帝为太上皇，然后他实际上摄政。啊，他实际上摄政，是吧？这个，所以这样一来的话，这个李渊啊起兵啊，等于这个隋唐两朝啊是表亲，是吧？隋唐两朝是表亲，是吧？这个隋炀帝，后来这个李渊就给隋炀帝发丧嘛，是吧？因为他表哥被杀了，他给发丧，隆重安葬，是吧？然后杀死隋炀帝的那些人都按叛徒给处理了，是吧？然后贞观之治，贞观之治，公元甭管哪年了啊，就是李世民继位，就是唐太宗。哇，李世民玄武门之变知道吧，狠，把他哥哥太子李建成，弟弟齐王李元吉全都做掉，是吧？逼着老爹退位，然后还篡改史书，是吧？你看现在那个历史书一写，这个李建成李元吉简直俩混蛋，俩花花公子能取得这么高的功，你一琢磨就是胡说，就因为那史书被李世民给怎么样啊，给改了。这个皇帝啊说的每一句话都有史官给记录下来，那会儿虽然没有录像，但是就史官在朝廷上，皇上说的每一句话他都给记录下来，对吧？这个就成为皇帝的实录，对吧？哎，实录，皇帝本人是不能看这实录的啊，是不能看这实录的。哎，结果李世民他就看，可不但看他还改，是吧？我这句话说的不合适，你给我删了，对吧？你给我删了，说你不删的话，弄死你，怎么着，对吧？他这样是吧？你看清朝够专制的，明清够专制的吧？那皇帝都不看实录，不能改，是吧？实录就是他每一句话，啊，尤其在朝廷上说的每一句话，跟妃子说的这你不能写，跟那个是吧？大臣讲了每一句话，都得写来啊，都得写来，是吧？所以这李世民继位，你甭管他继位手段多么野蛮、残酷、血腥，令人不寒而栗，是吧？但是呢，哎，他这个在历史上的贡献很大。唐太宗吸取隋王教训，强调存百姓。唐太宗亲眼看到他大爷是怎么灭亡的，是吧？就是不是啊？他隋炀帝不是他大爷吗？是吧？他表大爷，是吧？不但是他大爷，还是他岳父啊！啊，他有一个妃子是隋炀帝的女儿嘛，是吧？所以他就是看，哎呦，我大爷是怎么死了，是吧？我怎么身死国灭，是吧？隋朝多厉害啊！是吧？第二次大一统，结果也是38年二世而亡，跟秦朝有一拼，比秦朝长点，秦朝15年。但是隋朝从统一到灭亡才30年嘛，啊，才30年嘛。人秦好歹一建立是统一的，对吧？所以他要强调存百姓。你秦朝就是隋朝就是太不拿老百姓啊当回事了，那所以他要强调存百姓啊。所以他在位时，政治清明，社会稳定，经济发展，国力增强，百姓生活改善，史称贞观之治。史籍记载啊，贞观56年的时候，天下大忍，丰收啊，啊，天下大忍，米斗不过3-4钱，一斗米啊，一斗是10升嘛，是吧？才3-4文铜钱，那就这粮食太怎么样了，太贱了，是吧？那就农业生产发展了，有的是钱。所以呢，这个流散者咸归乡里，原来打仗逃出去的人全怎么样回来了，遂断死刑29人，一年判死刑29个，是吧？29个。这个中国古代判死刑必须得皇上批准，皇上本人批准，而且大臣要求情3次，是吧？求情3次就是慎杀，不能随便杀人，
对吧？哎，慎杀是吧？碎断死刑二十九，咱今天日断死刑二十九人吧，是吧？那会儿碎断死刑二十九人是吧？一年才杀二十九个人，那证明这社会治安怎么样啊？好了好啊，九州道路无柴火啊！你现在的话，你是你出去的话，九州道路尽柴火，这你受了吗？你不怕车匪路霸劫你是吧？你自个儿开车找死呢是吧？所以他那会儿好，社会治安好啊，碎断死刑二十九人是吧？行旅自长安越海表，你从长安出发到广州，皆不赖粮，你不用带粮食，当然也不用带钱，取给于道路焉，你走到哪儿你就吃到哪儿。是吧？走到哪儿你吃到哪儿，人家里人谁家都很富裕，热情的招待你。那粮食吃不了，喂猪还不如喂你呢，你看，是吧？你这是吧？是吧？这就是啊，是吧？他可不是嘛，能喂你还沾一好嘛，是吧？然后接外户不必，出门您不用干嘛？不用锁门啊，外户不必，家家都富，我偷你干嘛？人家唐太宗的时候，是吧？人夜那个哎，外户不必，那是因为怎么着？有你到欧洲你看看，是吧？外户不必，是吧？那大玻璃灯。大探照灯照着窗户里边的 LV 劳力士奔驰是吧，人下班12点以前那灯不许关，他要营造出城市的效果，这么照着就是玻璃门是吧，就是玻璃门，要搁中国的话三分钟一地玻璃碴子东西没了是吧，太容易搞定了那玩意儿是吧，太容易搞定了是吧，就是玻璃门，你再怎么先进你也是玻璃门对吧，一锤子不就碎了吗，你瞧这玩意儿是吧，你又怎么防盗红外线扯一锤子就碎了对吧，东西就没了，那东西就没了，咱这儿可倒好，这商店一下门保安什么的，然后铁栅栏了哇，你居民楼你多少层不得安那大铁栅了，政治清明啊，他好啊，他为什么这么清明啊，他的政绩，唐太宗的政绩，哎，政治方面一是知人善任，虚怀纳谏，唐太宗认为为政之要唯在得人，这个人指的是什么人啊，人才啊，那一般老百姓叫民是吧，民为邦本，本固邦宁啊，这个是人，那个是民，它不一样啊。所以贤相房玄龄杜如晦，名将李靖李基啊，贤相房玄龄杜如晦，房谋杜断嘛，哥俩一个有谋，杜一个多谋一个善断，名将李靖李基，李靖啊，托塔李天王对吧，讹着他爹对吧，讹着他爹李靖，托塔李天王是吧，中国古代十大兵书里边就有一个李卫公问对是吧，他是卫国公啊，卫国公以3000铁骑大破东突厥于阴山，扶东突厥吉利可汗是吧，李基就是这个评书里讲那个什么徐茂公是吧，评书里讲徐茂公，李基是吧，80岁高龄挂帅灭高句丽是吧，然后破突御魂是吧，所以他这个两代名将都不得了的，这两个人是吧。另外呢，虚怀纳谏哈，他谏臣是魏征，魏征本是太子旧臣，魏征老跟太子说要把秦王干掉，秦王有意志，早晚必屠之，你干掉他，结果太子不听，顾及手足之情，太子被干掉了，然后秦王就把这个魏征抓来啊，你看都赖你吧，你小子挑拨离间，你看我把我哥杀了吧，你说这事怎么办是吧，你挑一样死法吧，结果魏征说的这个，你要是用我的话，我能像忠于太子那样忠于你啊，然后李世民觉得这主意不错是吧，你就给我提意见吧，结果这个魏征啊给皇上提意见到什么程度啊，廷征面舌啊，廷征面舌，明白这什么意思吗，当庭跟皇上争啊，撅皇上面子，就这意思啊，廷征面舌是吧，气得皇上一抖袖子，不玩了，散朝是吧，退朝，皇上转身就走是吧，那会儿君臣坐而论道嘛是吧，皇上在那个台上坐着，大臣在底下坐着，坐着很不舒服，您就是屁股坐到脚后跟上这么坐着是吧，实际上跟跪着差不多是吧，很不舒服，就魏征蹭家窜起来了是吧，冲到这台阶儿，就像这么个台子嘛，冲上来一把薅住皇上袖子，你别走，咱俩没说完呢。皇上说：“哎，乡巴佬，哎，你等着，我宰了你，你信不信？我宰了你，是吧？中国古代，你听评书胡说八道，推出午门斩首，午门是杀人的地方吗？是吧？明朝在西四，清朝在菜市口，哪能推出午门斩首啊？
对吧？皇帝不能杀大臣，朝代那皇帝他哪能随便打大臣骂大臣是吧？你骂大臣，大臣可以抗，尤其是有修养的皇帝，对吧？那野皇上那难说是吧？开国那老粗皇上，那赵匡胤他经常打大臣是吧？你那玩意儿一般不能干这事儿是吧？最后所以皇上恨恨说：“你等着，乡巴佬，我宰了你去！”他不是农民起义出身吗？是吧？宰了你，然后皇上回到宫里生气，那乡巴佬他非宰了他不可。大臣这个长孙皇后这贤后吗？问啊，您跟谁生这么大气啊？魏征啊，他揪着我袖子，他的，对吧？因为我不宰了他行吗？然后这个皇后让皇上跟那儿生气，让女官伺候皇上。然后皇后回到后宫，带着嫔妃就出来了，穿着上朝的那种大礼服啊。皇上特奇怪，咦，怎么了？祭祖啊，今天是吧？我向陛下道贺啊！我有什么可贺的？主明臣直啊！对吧？你要是魏征这么直，因为你是明君圣主嘛，是吧？主明臣直，隋炀帝谁敢这样？早宰了，对吧？主明臣直，所以为陛下道贺。再说啊，兼听则明，偏听则暗。皇上本来就不容易听见不同意见，大家都拍你马屁，不敢说真话。有魏征这样的人说真话，朝廷社稷之福啊，是吧？哎呦，唐太宗一看，还是你觉悟高，是吧？人家，是吧？我们家政委觉悟真高，是吧？哎，于是这个唐太宗就重用魏征啊。封到正二品御史中丞，专门负责监察，给皇上提意见，是吧？跟他结成儿女亲家，公主嫁给他儿子，是吧？嫁给他儿子，他儿子最后也升到二品嘛，是吧？结果魏征就提意见，就更来劲了，说一生提了200多条意见，是吧？那个皇上玩鸟，外国进贡呢，麻雀也没见过，玩呢，是吧？玩魏征来进宫做事，皇上一看他看见我玩鸟的话，他肯定得说我玩物丧志嘛，就塞怀里了，是吧？哎，结果魏征看见皇上玩鸟啊，他就在边上嘚吧嘚吧嘚的没完没了，好不容易把他打发走，那鸟闷死了，是吧？鸟闷死了，是吧？我不能让你玩物丧志，你看我为你负责任，是吧？等魏征病重啊，皇上过府探望，拉着他的手依依不舍，你可不能死啊，是吧？说天不假年啊，是吧？魏征还是死了，魏征50多岁嘛，死的时候啊死了。然后皇上说，以铜为镜，可以正衣冠。以史为镜可以知兴替，以人为镜可以明得失，朕常保此三镜以防己过，今魏子卒世，遂亡一镜矣，是吧？哎，等魏先生一死就少一镜子。那所以这个皇上对这个魏征啊很重视的。那然后第二，革新政治，那这个后边会讲。经济方面，轻徭薄赋劝课农桑，兴修水利，戒奢从俭，这个长孙皇后做得特别好啊，长孙后带头啊，是吧？衣不锦绣，裙不曳地，啊，明白这意思吗？哎，衣不锦绣，穿衣服不穿什么的，绣花了啊，不穿绣花了，而且不穿这个，锦缎呢，不穿锦缎那就是什么呢？啊，布什么布？麻布啊，当时没有棉嘛，那、啊、没有棉，麻布，衣不锦绣，那、啊、不绣花，不是这个丝绸，而且还不拖地，超短是吧？啊，为什么不拖地啊？啊，对啊，省布啊，衣不锦绣，裙不曳地。你想皇后这样，嫔妃能越得过皇后去吗？一个比一个短吧，是吧？能越得过是吧？能越过是吧？然后，那你这个文武百官的诰命能越过嫔妃去吗？你想想，所以他就戒奢从俭嘛，是吧？哎，戒奢从俭嘛，是吧？就这个意思，是吧？这个意思。文化方面，文化方面啊，开个玩笑啊，新科举那。以儒为师啊，比那以法为教那强多了吧，是吧？哎，新科举啊，以儒为师啊，儒学我们后边会，这个科举我们后边会讲哈、啊，大办学校。结果太宗皇帝在位20多年，病死。他死了之后是高宗李治继位。这高宗啊，太高了，血压高是吧？血压高就经常头晕目眩，就是血压高那种病是吧？他为什么这样？他爸给吓的。是吧？太子李承乾2岁就被立为太子，皇上当时才20多岁嘛，他才2岁，长孙后所生的长子吧，被立为太子。皇上春秋正盛，所以他越来越长大，
他就着急啊，是吧？因为我太子就是储君呢，你老不死，我什么时候当皇上？所以我帮你死了，是吧？因此太子就在宫里边找一帮巫师，就是那种大汁儿那种，是吧？巫蛊，这宫里最烦的就是这个，就被他的弟弟魏王李泰给举报了。所以这个太子李承乾就被废为庶人，幽禁致死。但是皇上认为呢，李泰举报李承乾动机不良，因为李泰想当太子，所以就把李泰也给幽禁致死了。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哎，这样一来的话，等于这个长孙后的生的儿子都死了，就剩下这个晋王李治了。那当时李治才18岁嘛，就是嫡子，就剩他一个了，剩下就是庶出了，是吧？就是他是嫡出的，长孙后38岁就病死了，是吧？就剩他一个庶出的，就剩他一个嫡出了。所以皇上说，那就该你当太子了，吓得他哭昏过去了，是吧？就皇上来传旨，就是他宫门里边传旨说，准备册立你为东宫太子。免官叩头，我不干不干不干，是吧？哎，谁爱干谁干，我不干，是吧？吓得哭昏过去了。所以他爸特生气，你这么窝囊废啊，你说，是吧？太窝囊废了，他太怕他爸了。你看他爸多狠啊，哥哥弟弟杀了，是吧？而且满门抄斩，是吧？满门抄斩，灭满门，哥哥弟弟灭满门，是吧？俩儿子逼死，老爹逼着退位，是吧？老爹要不退位的话，估计也就过早的离开了我们，肯定也就完了，是吧？然后现在轮到他了，他害怕嘛，所以他每次看到太宗他就能吓得说不出话来，这太宗就更恨他，窝囊废一点都不像我，是吧？更的，所以最后他落了这么一病根，是吧？落了这么一病根，所以他不能理政，不能理政怎么办呢？哎，武则天掌权。武则天本是先帝的才人，啊，14岁入宫，当时他要哎入宫嘛，那14岁入宫，就这丫头他一倔啊，那脾气他一倔，皇上不喜欢他呀，不喜欢他，结果呢？太宗晚年病重，武则天伺候的时候，正好这个晋王李治前来问安，太子前来问安，是吧？所以这个武则天就傍上太子了，是吧？论辈分是太子的妈，论岁数比太子小4岁，是吧？所以俩人就勾搭上了。那勾搭上之后，太宗皇帝驾崩。按照中国古代的礼法，明朝以前啊，这个凡是先帝驾崩不曾生育的嫔妃，一律殉葬，是吧？他应该勒不死殉葬了，是吧？勒不死殉葬。啊，但是皇上不是不舍得吗？是吧？所以给他弄的这个胆夜寺出家，是吧？出家后来给接回来，是皇后给他接回来了。啊，皇后要对付萧淑妃，所以就把他给接回来。那接回来之后，他一得宠，淑妃就完蛋了，皇后也完蛋了，是吧？也完蛋了。他把自己亲生的公主给掐死，嫁祸于皇后嘛，是吧？所以把皇后废了，然后他当了这个皇后。那当了皇后，他就掌权了。那然后他称帝，改国号为周。把唐朝给灭了，改国号为周，我国历史上唯一的女皇帝。哇，这过去的史学家要骂他，呵，聘姬司臣，你母鸡大名那玩意儿是吧？母鸡大名是吧？女的怎么能当皇帝呢？聘姬司臣心狠手辣是吧？亲生公主给掐死了，俩儿子给逼死了，那张怀太子和这个宜德太子俩孩子都给逼死，然后他后边他一共生了4个孩子，他逼死俩，两个4个男孩逼死了俩，后边那俩。就是中宗这个李显和睿宗李旦，这俩当了皇帝之后也很快就被废了，特别是这个中宗李显被废为庐陵王，贬到江西。李显他们家房梁上永远悬挂着一根绳，是吧？随时准备上吊，是吧？只要长安一有公使来传旨，他第一个反应就是我妈让我死，都上吊吧，是吧？上吊，是吧？上吊了。然后这个什么呢？这个幸亏这他的就韦王妃韦氏，您先等会儿，别着急是吧？您先听听是吧？您先听听是吧？赏你麦当劳了，你干嘛着急上吊啊？这意思，是吧？所以说这武则天心狠手辣呀。那然后有人说武则天秽乱宫廷，她生活作风不好，是吧？秽乱宫廷，但是这些东西都是小节啊。你说她心狠手辣，她有李世民狠吗？是吧？你说生活作风不好，皇上有生活作风好吗？是吧？那这不是一夫一妻，他比洪秀全强多了吗？你现在是吧？他有生活作风好的吗？你关键看他在历史上他干了哪些事儿，是吧？所以是他的这个就发展农业生产啊，破格用人啊，发展科举制度啊，所以呢，社会经济继续发展，国力不断上升。因此他应该肯定还是否定啊？肯定啊。有人说他统治是贞观遗风嘛，是吧？
但是武则天最后吧，她死了以后，她并不是以地礼下葬，而是以皇后礼与唐高宗合葬于乾陵，是吧？她本来是皇帝嘛，越古金轮则天大圣皇帝，则天是她的尊号啊，她的尊号是吧？越古金轮则天大圣皇帝，但是她最后下葬的时候还是以皇后礼下葬，而且她允许她最后还是让自己的儿子继位了，那就李唐王室就又恢复了，他在位只是15年嘛，然后李唐王室就又恢复了，然后又恢复了，所以他最后死的时候不是给自个儿立了一个无字碑，那当然今天上面刻满了历朝历代的到此一游，以本朝最多，是吧？所以无字碑头俊自满嘛，已经刻满了。他立这无字碑就是他知道自己是一个争议性人物，所以千秋功罪，任人评说，是吧？就我不评说我自己，是吧？我把自个儿吹得很好，后来给我那个碑给磨了，你多没劲啊！这个啊，后人却平税啊，他这正面一个，因此在他统治时期经济继续发展啊，所以有人说他是有贞观遗风的统治者啊，贞观遗风的统治者，这是我们讲的这个武则天啊。好，那今天先到这里啊，然后我们明天继续啊。